今天万刘宇对你说早安。早上好呀，努力让人闪闪发光，生活的美好等着你去发掘哦。今天万刘宇对你说晚安。梦想是一望无际的深海，远处有微弱的光，晚安，让我们在梦里也能寻光向前，明天会更加闪亮。当今天万刘宇遇上冷笑话。 Bound One。 有一天我去拔智齿，医生问我是半麻还是全麻，我告诉医生我要微辣。Round two。 茉莉花、玫瑰花、太阳花，哪一个力气最小？是茉莉花，因为好一朵美丽的茉莉花。 Round three。 有一天海绵宝宝被解雇了，然后他跟蟹老板说，蟹老板说不用谢。谐音梗凑钱。